Hello， 大家好，我是杰哥，欢迎收看杰哥创意笔记。讲到影视串流平台，你第一个想到的是什么？相信很多人现在脑中浮现的应该是 Netflix 红红的大写 N 吧。Netflix 可以说是串流平台最早的开拓者之一哦，一直到现在 ，Netflix 应该都还是很多人最爱用的串流媒体，更是大家生活中不可或缺的必需品。不过，就在5月24号 ，Netflix 突然宣布要开始在台湾抓共享账号的寄生虫哦。那今天我们就来分享关于 Netflix 你必须要知道的7件事。第一。Netflix 起源于一次过期的罚款，大家可能多多少少都知道 ，Netflix 一开始是以出租 DVD 起家的，跟当时的百视达跟其他的租片商不一样的地方是 ，Netflix 推出了 DVD 邮寄到府的服务，并且把原本按片计价的出租模式改成月租吃到饱这种全新的商业模式。不过，你知道当初 Netflix 的创始人瑞德哈斯汀为什么会想到这样的 idea 吗？他在一次菲律宾 ANC 的采访中提到，他曾经在百视达租了《阿波罗13号》这部电影的DVD。后来因为不小心逾期6个礼拜才还片，被罚了$40，而这个罚款其实还蛮贵的，但也是这样的经验让他开始思考该怎么优化革新传统录影带出租的服务，产生了创业动机，才有我们现在熟悉的 Netflix 出现。第二 ，Netflix 特有的噔噔音效来源，只要是 Netflix 的粉丝一定非常熟悉每部影片开头的噔噔音效。当时呢 ，Netflix 的产品副总托德耶林想要让 Netflix 的影片更有辨识度，打造出一个 Netflix 的专属开头音效，就像是米高梅那只狮子啊，或是20世纪福斯的华丽开头。所以他找来了音效设计师朗本德尔，希望能够创造出一个精简却能够带给观众兴奋感的开场音效。他们试了超过20个版本，包括开门声、音乐盒，还有山羊的叫声。好险最后没有采用啊，完全无法想象《黑暗荣耀》开头是咩山羊叫声哦。托德选择了几个版本，还请他的女儿来决定，那毫不考虑选择了噔噔的音效。而这个噔噔音效呢，其实是本德尔带着婚戒敲衣柜的声音，再经过层层的后制调制出来的。你能够想象吗？这个只有3秒的声音，其实花了整整1年才制作完成。托德有请几个受试者来试听，他们听完这个音效给出了开始、有趣、戏剧感、简短等等的评价，所以充满代表性的 Netflix 开场就这样诞生啦。后来 Netflix 的原创电影进军了大荧幕，原本短短的噔噔开头比较不适合在电影院播放，那 Netflix 还找来了汉斯季默，也就是那个帮《狮子王》《神鬼奇航》《捍卫战士》《独行侠》配乐的超强电影配乐大师，制作了一个16秒交响乐版本的噔噔开场。第三，超强的推荐演算法，连挑首页海报都有学问。根据 Netflix 自己的内部调查，用户停在每个影剧封面的时间只有1.8秒，而如果在90秒之后没有看到想看的影片，就会离开网站。因此Netflix 之所以会那么的成功，有很大一部分要归功于它超精准的推荐系统。透过观察使用者的观影习惯和偏好，搜集庞大的后台数据进行分析，产出了各种推荐片单。除了推荐片单之外首页的影剧海报怎么呈现，其实也是一个影响用户观看行为很大的因素。那点进 Netflix 的首页，你看到的每一张影剧海报都是针对不同地区、不同文化、不同观影偏好的用户高度客制化之后呈现的设计。Netflix 利用电脑视觉 AI 还有机器学习的技术，区别不同类型观众的特性，并且进一步分析出一张海报上不同的元素对于不同种观影观众的影响程度。那这样一来，设计出的封面才能够更有效的吸引每个观众点击观看。举例来说 ，Netflix 归纳出影集《超感8人组》，分别在德国、巴西、美国和英国4个国家最能够吸引当地用户的特色，推出这4款封面。那另外的例子是电影《心灵捕手》的海报。如果用户近期观看的影片种类比较多是浪漫爱情片 ，Netflix 就会使用男女主角约会的画面作为封面。但如果用户最近看比较多喜剧，就会选择将喜剧天王 Robin Williams 放在封面。没想到我们表面上看到简简单单的海报，背后居然经过这么多的研究和分析。第4，隐藏代码。虽然 Netflix 本身就有帮不同类型的影片分类但这些类别通常都比较大范围，比较笼统，有时候还会因为演算法的关系，没办法看到这个分类里面全部的影片。其实 Netflix 上面每一种影片的分类都有自己的代码，只要在特定的网址后面输入这些代码，就可以浏览所有属于这个分类的片单。例如，你想要浏览全部的台湾电影，直接在这串网址后面加上434295，就可以看到 Netflix 上面所有的国片。想要搜日本动漫，可以输入6721，而所有关于 LGBTQ 的议题，他们的作品代码是
5977啊，这些代码分类分得非常的细哦，光是依照国家与地区的分类的电影就有超过27种。给小孩看的电影还能够依照不同适合的观影年龄区分成5类。如果你想要色色输入100040100040就能够浏览所有 Netflix 首页不会主动推送的隐藏版成人电影。那大家可以去 Netflix Codes 这个网站看看到底有哪些神奇的隐藏代码，以后遇到片荒不知道看什么的时候，也可以试试看用这个方法来选片啦。第5 ，Netflix 的各种超狂行销操作。Netflix 的行销操作案例其实很难介绍，因为做的有趣有创意的实在太多了。那我们挑了3个超狂的案例来简单分享一下。这3个案例都有一个共通点，就是超敢玩。第一个是2018年宣传《探变》的这部片的户外广告 ，Netflix 直接把超逼真而且会呼吸的假人放进真空密封袋里，大辣辣的展示在公车站牌，非常的吸睛哦。不过真的是蛮让人家觉得毛骨悚然的。再来当然是超红的《怪奇物语》哦，在第2季推出的时候 ，Netflix 跟共乘平台 Lyft 合作了一档惊悚乘车体验活动，乘客坐上了看似正常的计程车，不久之后就会开始有怪事发生，像是出现诡异的闪烁灯光啦，车门突然上锁啊，还有司机呕吐出阔鱼等等超恐怖的情况。那最后才揭晓，其实是《怪奇物语》的宣传活动，真的非常敢玩啦。最后是比较近期一点的 Wednesday 星期三这部剧哦 ，Netflix 直接让剧里面的女主角的宠物 Sing， 也就是那只小手手啊，大摇大摆的走在纽约的街上，把路人的各种惊喜啊、惊吓的反应全部录起来，那也在社群上引起超多的讨论。第6 ，Netflix and Chill，Netflix 的出现大大影响了大家的生活习惯，甚至还因此产生了新的生活片语 Netflix and Chill。那一开始这句话的意思很单纯只是想要表达看 Netflix 打发时间的行为，但久而久之，这句话就变成了邀请对方到家里看 Netflix， 然后我们可以色色的一种暗示，有点像我们台湾在讲的你想来我家看我的猫咪后空翻吗？或者是韩国常用的要来吃拉面吗的概念那后来市面上甚至还出现了叫做 Netflix and Chill 的保险套。顺带一提，另外一个串流平台 Hulu 也有类似的片语 Hulu and Commitment， 不过这就跟 Netflix and Chill 是完全不同的。这句话的意思是表示要发展长久稳定的关系。所以以后听到别人问你要不要 Netflix and Chill 一下，记得不要傻傻的以为是要去别人家看电影纯聊天哦。第7，抓寄生虫共享用户也要付钱了。Netflix 曾经统计过，全世界有超过1亿人是没有付月费的 Netflix 寄生虫加上他们面临了订阅户和营收下滑的威胁，于是他们决定开始行动，打击免费共享用户。今年2月 ，Netflix 在加拿大、葡萄牙、西班牙、纽西兰4个国家首次推出限制共享账号的新措施要求共享用户要额外付分享授权费，还推行了一堆限制手段，像是西班牙的用户就要多花5.99欧的月费，大概是台币200块，才能够拥有其他共享账号。结果这个措施推出不到3个月，就丧失了超过100万的西班牙用户。西班牙。那虽然 Netflix 官方相信这只是短暂的阵痛期也推出了更便宜的广告方案，想要给用户选择，但这个措施想必也惹火了很多搭便车的用户。那原本我们台湾用户呢，只要负责在旁边看戏就好，那没想到这把火终究是烧到我们身上啦。5月24号打击台湾共享账户的消息一公布，立刻就引发非常多的讨论。虽然还是有用户觉得价格合理当成是投资 Netflix 去做更多原创内容，但也蛮多用户还是非常的生气，表示要退订毕竟 Netflix 也是曾经发过爱就是分享你的密码这样的贴文所以现在看起来爱还是会消失的品牌的定价策略一调整，就引发了很大的影响。那只能说这是一个很深的学问很难做到十全十美，皆大欢喜。以上呢就是我们盘点关于 Netflix 你必须知道的7件事。如果你对以上的分享有任何想要补充的事，或者你对于 Netflix 的共用账户新政策有任何看法，都欢迎留言跟我们讨论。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想看更多创业灵感或者是行销解密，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我们下次再见喽，拜拜。